使劲儿，你看看这个脚真的好胖哦，骨头轻轻拉就出来了。真爽，哎呦那个太爽了。你知道宝宝没牙齿吗？记住给你吃的嘛，当的是豆角鸡爪。看看我这个白白嫩的小鞋爪，再配上这个酸酸的豆角，那吃起来更加又不爽。嗯，好神奇哦。鸡爪在这种软绵弱的腐皮鸡爪还够味道噻。宝宝不一样，我的豆角鸡爪酸了，放出来吃了才过瘾嘛。我要吃，我要吃，我要吃，我要吃。你们两个随便，来我身上说哪个好吃。公鸡肉这么贵都没得法拿来吃了，我们要证明自己啊。哎呦，这个东西好难嘛，这个背包包都没有钱。哎呦，这个东西点都不辣，一点都不辣，你看我钱一点半都不得。贵真是了，你看过哪个？啊，这东西鱼子养的。